神已经死了，但我们并不绝望。他的信徒依旧虔诚，他的天堂等待。抱歉打断你，剩下的话就留到墓碑上吧。你总算来了。 有我在，神就不会输。那也要看你的神有多少本事。该起床了，小孩儿。别再叫我小孩子，要叫我神。<笑>